像啊。这猜是哪一国人啊？这是哪一国人？你看，你猜一下左边是哪一国人？今天就有一个人。左边是哪一国人？不太像是土耳其人。我想不知道这个还传了 30这个用法对不对？但是我就是觉得他讲是脏的话。讲话真话假话。要跟我 sick 让我 sick。不是，有人。我拿快的。他如果是那个白人帅哥还可以，偏偏他已经是印度人，他又跟我用这个。哎，你这样好很生气，你歧视啊！如果是白人的，他大概就不会飞渡过去了。这是博斯普斯海峡，那边有清真寺，很多清真寺，好多座清真寺，尖塔。这是我们这船。没有，我一点都没有歧视，只是他刚刚讲的话让我觉得，你有看到吗？开巴士要这样。我刚在那边吃饭，然后过来这里。这边是蛮有趣的地方。土耳其人。西贝尔在这边，西贝尔飞了，飞走了。开头就一定要小心。西贝尔出现了。